SQ 跟 SQ Many 哦，最大的差异就是说，像我们 SQ，它是在回圈里面，也就是说呢，哈，我们是每只要跑一个一笔资料读出来有没有，然后把它做 split 之后，有没有 split 之后，再把这个 split 之后的东西把它丢到那个资料库，所以它是一笔一笔的写入。OK，那这个的缺点就是说，它的效率其实是不是很好。变成你要一边读一边写，一边读一边写，一边读。那在那个 Python 的官网上面，SQLite 它有提供另外一个写法，就是说它叫 SQ Many，意思说你要丢的话哦，你不用一边读一边写，你就是先帮我把它串接成一个串列，哦，然后呢再一次给我就好了。你就是这有点像哦，你在处理事情的时候。哦，你不要每次哎想到就给我，想到就给我，这样我很麻烦。你这个你统就是你整理好之后，哦几个问题哈，然后一次再问就好了，OK 哈，这样会比较方便。就像你们问问题也是这样，不要想到老师老师哦，对，那当我你们想整理一下哈，整理一次批次问好不好？OK，这样会比较简单一点点，我也比较好回答吧，这样回答效率比较好，品质也比较高一些，类似这样的啊。所以其实这种互动方法就是说，其实类似啦，程式部分主要还是在解决哈，就是说那个所产生资料怎么放会比较有效率一点的问题。可是呢，为了要这样做，它上面官网上面有提到，就是说呢，必须先提供给他一个什么呢？串列之后再写，所以我这边有这边提到，就是所以你必须先给它一个串列，再把它放到它的什么呢？SQ Many 的后面这边多一个参数，就是 SQ 可能只有一个 insert into 这个语法，但是 SQ Many 会多逗点一个串列，OK，大概差在这边而已。所以呢，如果我今天要把什么 SQ 改成 SQ Many 要怎么改？一，你必须先把这个 list 二有没有把它先 append 到一个 list 三里面去，所以在上面我们先产生一个 list 啊，也许又多一个 list，list 我这边取名叫 list 三好了，它先是一个空的，那原来 list 二里面就一个这样的哈，总共五个嘛，那我就怎么样，先把它放到 list 三里面，所以这边的话，第一个先建一个 list 三，然后呢，第二个就是在 list 三这个 list 二的下方怎么样，再把什么 list 三哈。放到下面用一个 append，因为我要把它串到哪里呢？串到这个 list，把 list 二哈全部再串到这个 list 三里面去，这样子 OK 啊，就把它这个东西放到 list 三 OK 啊 list，所以 list 三里面到底是什么哈？等一下看一下啊，再来记得哦，把那个 SQL String 跟那个 SQL 的嘛，记得把它换 shift 加 tab，记得因为我是批次的。所以就不是说每跑一次就新增，而是说最后你串好这一个什么呢？串列之后再一次给我啊，下来的话改哪里呢？SQL String 记得哦，往前推，后面的话就不用 format 了，所以点 format 就可以把它删掉。好，然后呢，请你把那个什么 values 后面这边哈、哦、就不用管了，你就是打一个问号，就代表第一栏，第二个问号代表第二栏，第三栏、第四栏、第五栏。哎，我觉得这地方。如果哈用那个 SQL Many 哈，它的好处就尤其是你栏数越多，它的优点越明显，因为它可以就一直问号下就对了，也不用管了，反正形态都不用管，你只要一个问号就好了。哎，啊，这个部分我记得在手机那个什么 Android 里面也是这样的写法，哦，它用处理 SQLite 也是类似的写法哈。好，那再来的话呢，SQL 记得把它改成 SQL Many。Many 这样加一个 Many 就可以了。那再来还有个地方，如果你用 SQL Many 的话，逗点哈、哦，你变成你除了要一个 SQL 语法之外，还要再加一个什么？一个串列。所以把 list 三放在这边，这样子的话就大功告成了。也就是说，如果你要把刚刚单个这样写，好、哦，你要把它写成批次的话，就改这几个地方而已。所以改几个地方，一。啊、哦，先建一个空的 list。二，把刚刚你要写的东西 append 进来。三，就是把缩排往前推。哦，然后语法的话全部改问号。OK，好，然后四的话记得把它改成 SQL Many。
并且这边加酱就可以。哎，改完了，应该没有很复杂啦。OK， 所以 SQL Many 哦，它的好处就是，我是觉得啊，这个问号这个还蛮好用的，甚至比那个 format 还更容易理解，就不用管它还要单引号这个问题了。像前面还要管，如果栏位是 test 就要单引号，哦、啊，这个就不用管，反正全部问号。好 ，OK 之后的话呢，我们来跑跑看哦。如果没有问题的话，那我们就执行它。那基本上的话呢，我就直接把它 run 一下。那当然如果没有错误的话，理论上哈、哦，哎，写入成功了。那、啊、速度有没有比较快？看不出来，因为太快了。反正刚刚那个方法也很快哈、哦，除非说你做一个计时器哈、哦。然后我们来把它读出来看看，我们把那个 member 02哈、哦、里面的东西逐个逐个帮我把它读出来，看 O 不 OK 呢？哎，应该没问题。不过你会发现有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哎，好像多一个换行哎，有没有？也就是说，因为那个 list 2里面的最后一个那个最后一栏是那个手机，有没有？其实手机后面其实它多一个什么？多一个换行哈，我们没有把它吃掉哦。所以哈，这边最后呢，假如说哎你，当然已经可以了，只是说就是差那个最后的换行，有没有？那我如果说今天希望怎么样，把最后那个换行拿掉的话。哎，刚刚最后有没有这个换行？如果我今天希望把最后这个换行拿掉，那应该是什么 ？append 进来的东西，我先这个地方哈，所以你要思考一下，这边先注解掉。我先把这边哈，如果我要把那个 append， 我最后把那个 list 3好，把它 print 出来看一下 ，print 什么？我们检查一下。所以你会发现那个 list 3它后面是有多一个换行存在的。哎，你有没有发现？它就是一个大的串列，里面有一个小的串列，其实这就已经是二维串列了。串列里面再串串列，应该懂这个意思啊。哦、第一个串列啊，可是串列里面的话、哦、它会多一个，哎，这个1、2、3、4、5，第五个多一个换行，每一个第五个都换行，有没有？哎，那所以我要怎么把它拿掉？其实哈、哦，这边。记得如果你要拿掉这个蛮重要，因为以后你资料进来的话，那记得就是 split 这边哦，如果你要换行最后那个拿掉的话，你只需要在这边跟他讲说，请你针对最后一个，最后一个是哪？是中括号里面输入啊，0开始哦， 0、1、2、3应该是4哦， OK 哈，第四个它等于什么？所以我这边就是把它修改，意思是说把它拿掉的话，那我就是怎么样把最后这个的结尾就是怎么样把它 strip 掉啊 ，strip， 然后把它这个反斜线 n，OK，、okay, 那意思是说哈，当我把它 strip 掉之后，再存回去，哎，特别注意哦，这一行虽然看起来没什么，但这一行意思是什么？帮我修改字串里面的某一个资料，然后把它写回去。OK， 这样子的话呢，反斜线就拿掉了，应该可以看懂的意思吧 ？OK 哈，那我们来 run 一下，因为一样会 drop 它，如果它存在一些 drop 掉，然后重新再跑一下执行，哎不，这边应该这样执行看一下，这个目前应该是那个换行符号就不见了，你有没有都不见了？好，每一个都不见了。最后的话，我就把它怎么样，直接把这个结果给执行，好，然后看一下 OK， 这个 printer 就可以拿掉了。好，主要是加这一行哦 ，OK， 这一行看起来没什么，不过蛮重要，因为之前有同学他也是网络爬资料，就爬到最后他一直卡住某个地方，后来我跟他讲，你只要改类似像这样子，哎，他一改 OK 了，但是他之前没有改，比如他里面有某一栏的资料有问题哦，他不知道可以这样改 ，OK， 他执行一下。好，这样的话写入成功。那我一样哦，再把那个刚刚的结果给查出来。OK， 你会发现换行的问题就消失了。OK 哈、哦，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刚刚主要是执行啊，我刚刚写的程式云端上也有哦，所以这边的话我看一下在这里，主要1、2、3、4啊，刚刚又多这一行哦，这一行我看，但是换一个颜色啊，这样比较清楚。换成橘色啊，就这一行 ，OK 哈、哦，好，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哈、哦。那个我刚刚写的哦，把 SQL Many 哈、哦，
那个在云端上的第几页？我看一下，第54页这边也有。OK， 好、哦、啊，尤其是这一行哦，这一行其实看起来没什么，但是有时候哈、哦，关键的地方，它一个地方做不出来，你就卡住了。OK 哈、哦，这个地方主要是什么？我如果要把那个放到 list 3里面的最后一栏，最后一栏的那个换行取消掉，那我可以先把它重新怎么样去掉之后再存回去，所以这一行的序是去掉之后再存回到它原来的位置，意思就是把它盖过去的意思哦。OK 哈、哦，这个地方的话有比较特殊的这样的写法哦，这个部分看似没有很复杂，但很重要。OK， 请各位试一下哈、哦、，SQ 改 Q Many 哈、哦。